好久没回来，今天请你吃顿好的。到了，就这家，就这家。来了来了，嫂子，老样子。好嘞，哥，走走走。稍等一下，菜马上好。哥，这家饭店老好吃了，我天天来，今天给你尝尝。哥，你这是干嘛？这也太脏了吧！我在城里吃饭，餐具都是消过毒的。哥，你家店很干净的，你不用擦。行行行。哥，最近在城里生活怎么样？还好吧，身体？哥，啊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哥，菜来了，快吃，快吃，吃。这个能吃吗？这个，别吃坏肚子。你尝尝。这个我都不吃，我在城里都吃牛排。啊？哎，嫂，那有牛排吗？啥都有。那来两份八分熟的牛排。你个土包子，牛排只分单分熟的，三分、五分、七分，你懂不懂啊你？哦，这样的。哎，嫂子，给我来个九分熟的。哪有九分熟的牛排啊？你懂不懂啊？真丢人。这不是没吃过吗？真没见过世面。要我说呀，你也应该进城去看看，别老待在家里。你看看哥现在混的，这不爸妈身体不好吗？家里也离不开人。什么叫见过世面？你以为你进过城就叫见过世面？你以为你穿的跟个老板一样就见过世面？回到农村，高粱和小麦你分得清吗？你他在家照顾父母，你呢？四处攀比，没有你的父母，能有你的今天吗？你不要忘了，你是怎么从这个村走出去的？在我心扫着，牛排想吃几分熟就吃几分熟。等着。